诊疗机啊！我靠，兄弟们，电梯咋这么慢啊？哇！你们别出了，我憋坏了。大力把那个打虚的怎么全撒360？你家怎么养狗啊？你家怎么养狗啊？你家怎么养狗啊？啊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给钱吗？给碗泡面吃吃吧。我靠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们随便播一下，不用那么正式啊。这是啥呀？我随便播一下，不用那么正式啊。这能吃吗？来，搞出来。真有吃啊？吃点吧。你这个穿的阴不阴阳不阳的？我问陈哥拿几件衣服给你穿穿吧。哎，我有内套呢，在公司。在哪呢，我兄弟？他叫什么名字啊？刘，出来！你真要吃啊？早点吃吃吧。你干嘛？又喝溜起来了，搞节目效果怕你，是因为我怕你啊？热一下吗？不用热，给他装上了。就是你说的打扮正式一点，我都打扮这么正式，你怎么一点都不会打扮呀？不会啊，你教我呗。我看一下，我到时候问陈哥给你借几件衣服。啊，他，你干嘛？他踩你内裤上？这不是你内裤，我们在一起。我说不是是吧？这是内裤吗？啊，不是啊，这是外裤。哦，你干嘛？色不拉几的。这个外人走了。对啊，我打游戏去啊，等一下。你去哪打？去那个啊，去跟别人玩啊。在家吗？童话让他穿，我们想看。不好吧？衬衣包臀裙呢？不好吧？他们我就不说，我就是光顾着吃饭。我，他们说他们想看。啊，那我去换。好啊。
你别在外面画，你去厕所画。你就换着我怎么吃饭？我看到了。你去厕所画啊！你在外面画谁吃？你去厕所画。我在外面画。我给我呛到了，我的天呐！我骗不了一点，知道吧？我不是这种人。我看那些女孩子，有些穿性感点，我咳嗽。吃饱了。啊？没有啊，吃太撑了，出来溜溜圈。我靠，你这样怎么穿出门啊？你快点进去啊！快点进去啊！快点进去啊！闯荡闯荡去，兄弟！我操！撞白了，兄弟！你好，贵宾位。别。有熟悉的技师吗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喝酒吗？喝酒吗？你能喝吗？我可以啊，我车就在楼下。啊，开这个出门吗？就在这里喝呀。吓我一跳。你家有酒吗？没有啊。那咋办啊？这是什么呀？这个啊，这个是这样的。然后我就应该往这一蹲上。我也不行，我也有。39加30等于多少？啊，老啥39加30。这个我没有。哎，我热死了。但我里面我这主要是穿的太多了，知道吧？我也是。我应该像你这样穿。你少穿一点啊。那怎么办？像我这样穿。对啊，就微开到这儿。那不行，那不行，那分号。去我家吧，喝点吧。你家有酒吗？有啊。谁家没有酒啊？我家里面。那我以后想喝酒就去你随时来，我这个电话给你，哪个楼层都能按。是吗？那我把行李收拾收拾搬上来吧。那不行。我以为你要刻给我啊？我以为你要刻给我呢。干嘛要壮胆还是干嘛？壮胆。没办法，我认识。天哪，你的汗！哎，确实有点，你吃瓜子。我看你的手。干嘛？
平安上，啊，平安上。我把你杀了。不是，都是节目效果什么的，我就第一次感觉有点不像节目效果，这个怎么做的？感觉玩真的一样。我感觉这回好像，这回好像有点玩真的一样，有点不好意思。这个是真心喜欢。不是我是等一下，小王给你把微信怎么样？好。那你别紧张啊。你等一下，在这里，我也不好，我也不好。你跟在这里搞得播也不好，播也不好。那你是在那个？不担心啊，你自由。你还能来得及？那不一定。